大家好，我是刘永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彩怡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咧，由于2019年到今年啦，我哋好耐冇同大家见面啦，唯有喺度用呢个方法同大家见面，为大家送上一首祝福，祝福大家中秋节快乐，福慧双收。彩怡姐咧，我都喺度祝大家中秋节快乐啦。身體健康啦，嚇最緊要。最緊要身體健康啦。咁啊，開開心心啦，最緊要呢個疫情快啲消失啦。咁呢個疫情快啲消失，咁我哋就可以同翻去佛堂大家見面，一齊修行。啊，咁好啦，咁我哋喺度唱一首祝福，祝福大家中秋節快樂。我為叢林迎著雨，染濕風中的髮端。低诉细雨露遥若困倦，静靠弯弯小草与清泉。悠悠流泉垂露珠，偶遇山中转素圈。一片暖暖渐蒙落叶，头向青溪之中早飘远。过去过去，多少次心乱。今天今天，随着云烟渐远，轻轻鸟语，静望雨丝飘断，悄悄的风，赠我衷心祝福一串。叢林迎著雨，染濕風中的髮端。低訴細雨，露遙若困倦，靜靠彎彎小草與清泉。悠悠流泉垂露珠，偶遇山中轉素圈。一片暖暖漸黃落葉，淡向青溪之中早飄遠。送你送你，祝福永不断。轻轻的飘，寻觅无边路远。借那鸟语，路上细添温暖，拜托清风，奉上衷心祝福千串。送你送你，祝福永不断。轻轻的飘，寻觅无边路远。借那鸟语，路上细添温暖，叮嘱清风，奉上衷心祝福千串。拜托清风，奉上衷心祝福千串。多谢彩燕姐，多谢华仔，欢迎大家，欢迎，中秋节快乐，中秋节快乐，拜拜。